车站。加油的，有啊，它有的那个比较便宜啊。哦，真的、哦。电动的比较贵，但是电动比较环保，而且电动的骑起来味道比较够。那我应该是要买加油的，出加油的。加油是比较便宜啊。那电动的在玩的话，真的超棒的。像我去小金门啊。4个钟头租金才150，然后还有一个折价券，你买东西，比如我买80块的贡糖，就折50块，贡糖只剩30块钱。今天这样比较方便出入啊。是啊，就不用一定都要靠车子，而且骑摩托车比较好玩。你看开这种车去景点还要到停车场去停，对，就比较不理想。那摩托车一骑，像我们去小金门也是，哇，骑那个战备道好过瘾。再看要不要右半边的。不错。你假设不中间停下来，是一定都可以到。像我也会到金沙去玩呐、那假设是骑摩托车，大概是半个钟头。所以先把地图看一看啊，哪几个点要去啊？因为它就几条那个主要的公路嘛，你照着地图跑，大概都不会搞丢。然后现在又有什么？那个 iPhone 的那个，如果是出现那个自己的电信，华电信，跨越是到那个大陆区。这方面的话我就不太清楚了，你可能问电信公司会比较准。因为像我们用的都是那个 WiFi 吃到饱的话，就除非比较有些地方可能收不到 WiFi， 大部分像这样子都收得到。所以我如果到厦门是要关机。到厦门啊，你厦门的时候 WiFi 应该是都可以通用的，但是你电话费的话，你最好是问一下电信公司。那会不会给你自动转接？那个费用比较高啊。其实我们懂科技的是觉得这很不合理，因为 WiFi 你比较好的 WiFi 信号，事实上通话品质都 OK 啊。那干嘛还通话费？根本不要嘛，我就缴给你电信公司，就只要 WiFi 的费用就好了。我任何人我就网内互打，用 APP 的那个软体来互打就好了。这就是政府很烂啊，它保护财团，所以将来像我们就打那个 LINE 的那个电话就可以。对呀、没错啊。而且现在假设有一些 WiFi 讯号比较差，我就用留言的方式，一样可以。刚刚我搜寻到我好像是3G，因为我是4G 的嘛。我也是4G 的，它会交替。4G 没有就加到3G 去了，所以金门有些地方是收不到 WiFi， 就可惜。其实金门是最好建设的，因为就这么大，你像小金门更好建设，小金门只有16公里。现在风比较大，我们如果今天住出来，是不是也可惜啊？没啦。没啦。人家都爱今日较大，已经去坐，唔好算啊咧。迄个心的心。请问如果他要延期的话，是不是延到后面的话，是不是要去机场跟他讲一下？
你的机票是那个可以改变时间日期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那种？应该好像是没有到机场 check in 的话，他就把你当成是你没有来搭机，那你反正你都要去变到机场候补的。你可以问一问香菱，看他有没有其他的经验值。我们如果骑机车的话，去机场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当然可以啊，然后他有摩托车的那个停车的地方，刚刚忘记办这件事，你要先办那个，把那个时间换掉。要换掉呀？哦。因为有一个是要5号过去。哦。对呀，因为赶来赶去都是坐飞机玩而已。其实来金门最大的费用就是飞机票而已，吃啊、住啊都还好，对吧？我们现在弄一个农场啊，100多坪，有人要来打工换宿也可以啊，住帐篷。对呀，我在规划，以后来打工换宿就一住要住1个月或半个月的。可以啊。这样你就要半天工作，半天就放你们去玩。然后那个农作物收成还一半给你们，你们自己去卖。加油站是多还是少？大概有4个5个，刚刚我们那边就有一个了，那新盖的嘛，到机场那边的。然后那个这一条路那一边的方向。好像是那一边还是这边也有一个加油站，就离这个岔路不远哦，大概只有不到500公尺，就有一个加油站。然后这有大卖场，这是大陆货的，然后再过去一点又有一个是台湾货的。吃早餐了没有？吃了哦。原来那个水头那边有准备点心给你们吃。他今天在忙。对，没错。他昨天才赶回来的。那你在台北吗？对呀。假的。真的啊，都无跟你手机也无砸。太爽了，无砸价。我昨天不想打扰。其实我们昨天没怎么睡，因为唱歌到天亮。直接搭飞机。那好。安尼那会忝袂啊？你表示讲安尼还个少年，没有啦。表示个少年。唱歌没什么坏事啊，但是狂欢就不好。有的是狂欢啊，嗑药啊，你看那些新闻一下，那个真的是卡卡派里一样，卡卡派里。然后还有一个新闻报了30几包尿片呢。真的，吸毒吸到后来包尿片。可是有几次新闻在报抓到都是大学生呢。他跑到那个 motel 去轰趴，都有那些什么丸啊、K 他命那些的。台湾金门还好，金门这一方面的很少。金门很干净。金门有卡拉 OK。有，像这个都有卡拉 OK。有啊，也有卡拉 OK。这个全家卡拉 OK。好几家，会不会很乱？我没去过我们自己在家里玩就好了。家里有卡拉 OK。用 YouTube 啊，然后用那个电脑的加 Echo 啊。雨光龙。不是，电脑可以降 key， 我现在想到，可以升降 key。雨光龙。很漂亮啊，你骑摩托车，还有那个建功屿有没有去过？有啊。那个退潮的时候去啊。那位小姐没去过啊。那你要先找好时间退潮才有办法走到那边先休息睡觉，睡觉最好了困上好了，就是像现在那个朱立伦睡不着觉了。像从那边水好像也没有。如果在那边，你等一下会在水头那里吗？我会啊，我也。都会在那里。我会都在那里啊，再麻烦你叫我去。
租汽车是吧？机车。租汽车应该我们就先去租了，就不用再跑第二趟。哦，现在就要先去租哦。对啊，刚刚因为那样子的话，然后我跟在你后面。我看看，我问香菱看看好了。你打电话问香菱，假设我们因为这样你就不用来回跑。对呀。因为这边去租的话，在那个不是，他有一个配合的那个蔡小姐人蛮不错的。哦。你问问看香菱，她会给你电话。那到时候是那样，我就再到那边去。那你又顺便可以看哪几个加油站，我就给你报加油站。这样你没有接电话了。没接了。对呀，不然你就直接去了，再我们去没关系。我们去跟他讲，我知道哪几家了。电动或者是那个都可以啦，电动精城市。你要精城市也好，啊无我载你去精城市，你看你介多一斤。好。你较袂来回走。对啊。不会麻烦。然后我们就可以自由活动。对，你安尼你就较自由。就比较不会困扰到你。因为我还有很多事情要做。对呀。想说自己处理。其实你啊，首先这个像您讲，像你给你规划好势。因为他知道我都是自由。没关系啊，关系啊。现在就退潮。你们不然就很漂亮。你们可以待会摩托车租到这个噔烧起来，就顺这条路行了，会使到那个大酒瓶，你就应该找得到啊。你本来有牙大嘛哦？有可以啊，就是我先把，就是等一下你带我去那边，我租完好了之后，然后我再跟在你后面。你们又可以顺这一条一直走，就一定可以看到大酒瓶。大酒瓶下你就知道了，所以袂胖去。你这当退潮吼，我伫头无这样吼，这当去算上好。恁朋友唔捌来哦，免我等要选时间，就等下伊退潮，那唔免。然后你在 7-Eleven 看到 7-Eleven 的时候，回去7-Eleven，你就骑慢一点，看你的右手边有一个教堂，那旁边有很漂亮的 view。因为高等区本来是一个民宿，后来捐出来要给一个在地的这个师母啊，是在地的金门人，3年免费给他当教堂。也独栋的哦，边上足水的，所以那边要是办婚礼的话，哇，对，你就跟我在合作网络电视台这个部分，然后我们昨天还在谈啊，谈拍什么样的微电影让人家看的会。我们5号吧，6号，5号不是看景，6号我们就拍摄。他有分左半边跟右半边都会拍。不错。然后我们在想剧情，然后还想台词。
然后抓现代人的这个，最有共鸣的。因为要拍的是金门人哦，那2位。哦。你要在哪一家呢？这已经是车站了。哎。哎。电动车的。金豪车。其实我后来想起来，你可以到水头的码头那边租 K 的。哦，你说有租车的是不是？码头那边就有租车的。有。但是那是电动的，我后来想，那只有电动的。哦，只有电动。那只有电动。我们要环到金城市比较麻烦，对不对？没有，现在已经到金城市这边看看。要不然的话，我就载你们到我们的常配的蔡小姐那边去了。没关系啦，往前走好了。他一天多少钱？我们几百块呢，买600几百呢。电动的拢千贵啦。很贵哦。电动的比较贵。哦，那所以有那个吗？有加油的。电动的话，它里面有2颗电池啊，你换1颗电池好像才50块呢。所以是很方便。是我靠那个。有啊，只有电动车。你去甲看卖，我咧遐翕，甲看，我咧遐翕。